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我的鞋子全都湿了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，好好看呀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。今天天气特别特别好，是但有一点太晒了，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我现在准备去孤独图书馆，好嘞，专车。少年的心，工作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了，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我的影子，再见，拜拜。饥荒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。今天真的还挺晒的，特别特别热，但是在海边的话还是比较凉快的，不太晒。我们去孤独图书馆去转一转，看看大海后面。图书馆我已经转完了，现在出来了，准备去阿那亚小礼堂。阿那亚礼堂特别漂亮，白色的小房子，来这边必打卡的一个地方。看我身后这个白色的小房子，这个我马上就要去这个地方打卡。啊，好晒呀，为明天献出虔诚的祈祷，听听海浪的声音。谁能不顾自己的家园，抛开记忆中的童年？谁能忍心看那昨日的忧愁带走我们的笑容？青春不解红尘，胭脂沾染了灰，让久违不见的泪水滋润了你的面容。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。我已经快晒的都快没力气了，本来就黑，今天一晒更黑了，你们都认不出来我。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，让我们期待明天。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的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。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，让我们期待明天的